好，马上赚钱哦，马上出去玩，哎，但是呢还是要小心开车哦。我们来看看呢，就是因为没有保持好安全距离而酿成了这一起车祸意外，就是在国道三号南投段南下路段。昨天大年初一哦，疑似呢就是因为前两辆车没有保持好安全距离，导致后方三辆车闪避不及，全部都撞成了一团。总计有14人因此送医治疗，其中两人伤势比较严重，转往到了彰化基督教医院来进行急救。而院方呢在昨晚呢表示说，母女两人还是有生命危险的，当然也希望哦，这大过年的大家呢，哎，还是要好好小心行车啊。红色小客车车尾被撞得少了三分之一，车头也凹了进去，旁边停了两辆撞在一起的轿车，三台车分别被撞得支离破碎，救护车抵达事故现场，赶快将受伤的民众送医。国道三号南下八卦山附近发生一起连环车祸，一辆九人座休旅车和轿车发生擦撞，后方另外两辆轿车因为反应不及撞在一起，总共五辆车13人受伤送医，其中四人伤势比较严重。国道三号220.6发生五部车辆追撞，然后有14人轻重伤，其中有4名伤者比较严重。车祸当时正值交通尖峰时刻，五辆车发生连环碰撞，让大年初一原本就很塞的国道行驶速度变得更缓慢。其中伤势较重的四人分别被送往彰化基督教医院救治，而这起车祸也造成南下车道大塞车。记者南投综合报道。